姐妹们，我也要喝秋天的第一杯奶茶。翻出了一袋去年买的珍珠，水开给它倒进去，捞出煮好的珍珠，端来一盆隔壁老王给我送的奶茶，把咱们刚刚煮好的珍珠给它倒里，搅拌，尝一口，来个容器给它装进去。秋天的第一杯奶茶咱们做好了，找一根长长的短吸管咱们开喝。这杯奶茶够不够我喝完今年秋天？对了，你们知道隔壁老王是干嘛的吗？